夏天热吃什么？来吃粤式料理是好选择。这里上班族超多，有的外带，有的等内用。这里座位不多，要等一下。这是招牌蜜汁烤小排，这是隐藏版猪排河粉，加上柠檬提味，味道加分。加点粤式生春卷，沾上调味酱更好吃。每种套餐价位100多，粤式茶免费喝到饱，午餐好满足。